大家注意看啊，青椒怎么冻能吃出和新鲜青椒一样的口感？90%人呐都做错了。能好吃吗？还能好吃吗？就是你冻的方法不对。你像这个季节小的青椒是不是都下来了？下来了，而且呢你还便宜。然后冬天青椒大棚过还有农药残留啥的，你自己在家没事你就按我方法给它冻一冻啊。咱们用清水呢先把青椒给它清洗干净。这个青椒呢我洗了2遍啊，洗好之后咱放到盆里，重点在这儿呢啊。这个时间你别直接烫，也别拿盐杀，看好了。这时间咱们用厨房的纸呢，把表面的水分给它擦干，这样在冻的时候呢，它吃的不皮条，吃的还好吃。水分擦干以后呢，咱们取地儿是怎么取？看，用手往前一推一薅，这个地儿就取出。取出以后，这个地儿在家别扔啊，我们留着。这还能吃啊？我都扔了。哎呀妈呀，家人们有没有知这玩意咋吃的？打在评论区告大明白，还扔了，你这趁啥呀？还这扔那也扔的。这玩意我告诉你，做好老好吃了，你得会做啊。咱们留着，不会做的你可以打在评论区，一会儿我告诉你。然后再将尖椒呢，咱们给它切成这种滚刀块。你平时要是切菱形啊，啥都行，这个你自己，但是别切丁就行啊。我们在选这个尖椒的时候呢，一定要选皮儿厚一点的，不能选那种太薄的。你太薄的，你回家一冻的时候，它皮儿本身薄，冻出以后就成皮头。哎，真的。然后第二个重点呢，我们洗净的尖椒呢，一定要把水分给它擦干。这样式的话，你冻出以后呢，它营养还不流失，还好看好吃。老弟儿呢，每天会把做的这窍门方法呀，好好保留的分享大家。视频呢制作不易，就是麻烦大家对着屏幕帮着怼过啊，怼过。然后呢，老弟儿在这祝大家多挣钱少生气啊，身体健康呢，万事如意。收到祝福的咱打个收到啊，感谢了。然后呢，好不好吃，皮不皮条，还有一个关键步，咱们看下个重点。全部切好之后，咱们给它倒入盆里备用。来这边来，然后在家的时候，我们别拿生油拌啊。这个时候要用熟油。什么叫熟油呢？就这个油用锅炸一下子，烧至冒烟的晾凉了，这样事儿肠胃不好，吃的不拉肚子。你要拿生油它容易拉肚子。烧至冒烟以后呢，咱们准备一个小白钢盆，咱们倒里头给它晾凉。然后在家呢，咱们戴上手套啊，要不这个尖椒辣。然后这个油呢，咱们晾凉之后啊，倒入少许就行，不用倒太多。倒入之后呢，咱们用咱的左手上下翻拌均匀。这样你拌出来尖椒呢，它冻出来不皮条，然后水分不流失，营养也不流失啊。哎，这个方法好。然后利用这个时间，大明白啊，把袋子给我拿下来。哎，好，拿。不是，搁家怎么还能拿这个袋装呢？这不是塑料袋吗？这个一是不是食品级，再一个你装的时候，你看这个口，你一系的时候它封不严，它漏气。然后呢还特别薄，用冰箱里东西多，它串味儿，你冻的尖椒不好吃，一股老鱼味、腥味啥都有。你看遇到成一扎，你看立马就破了。破了。所以现在咱都不用它了。那我说现在用啥？现在咱们用的都是这种这个叫食品级的。看一下子啊。好。这个你装的时候它是双封口，而且不漏气。你回家装上还能写日期。那有说的装水漏不漏？大家看一下子啊。你回家你用它装水都行，你再喜欢冻个冰了，冻啥都可以的啊。然后这个时间哈，2个密封口以后呢，慢慢给它压死。压死以后，你倒扣过来，你看这时候它漏不，姐姐？哎，这密封真好啊！看见没？一点水都不漏啊。然后你像在家的时候呢，喜欢吃买一些冻货啥的，你冻过几次了，能写上日期，几月几号冻的，还避免着沉的、新的、倒的吃。你像在家呢，怕花米、生虫子、长毛的了，你装这里都可以啊，装干货都行啊。真方便。然后有解说有啥活动啊？今天呢，咱们这是食品的，这是小的是40只，中的是30只。然后这个大的呢是20只，咱们拍大中小，你上市买的话，可能得50、60。对，今天咱直播间39块9毛钱拍大中小的啊。今天下单的再给个这个也是40只，也是食品级的。记住了，拍这个型号。你要是拍别的型号，这个没有，一定要拍大中小，大家能记住吧？记住了，感谢家人们支持啊。然后这个时间，咱们在家的时候，你就是根据自己，这时候咱们戴上手套啊，一次吃多些你就装多些，别装多了。然后用它时不用去解冻，这样是你冻的时候呢，它也不容易粘一起，直接咱往里边一装就行了。像我这样给它装里头。然后这个时间，这个时候你在家冻它时呢，先这样先捏上一部分，留一点点，然后你是不是它占地方啊？占地方。往出一压，这个哎呀太紧实了，一定要留点口啊。哎，把里边气排出去，然后把口封死。哎，这么装好就行了，是不是？跟那种抽真空是一个道理。像我这样全部装好之后呢，放在冷冻里头啊，然后不会吃的，一会儿冻好教你怎么吃啊。然后这个尖椒呢，回家拿酱油泡，搁点蒜片，特别好吃啊。然后呢，我给它冻上，来看一下家人们啊，我这个呢是冻了1宿，
你用它的时候呢，不要画大了，简单画下就行。然后你回家的时候呢，你炒个肥肠啊，炒个土豆片都行啊。非常完，做完它也不沾，搁点油。家人们啊，这个尖椒的保存方法学会了一定要收藏起来，要不真想学找不着了啊。然后呢，关注老弟，说不上还真有点用。这个呢袋儿呢活动马上就结束了，咱们是大中小，然后今天下单再给这个，到手是130个，都是双封口的啊。然后呢，感谢家人们支持，这个食品也可以多次利用。